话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瓜，这夏天到了，海西瓜也大丰收了，吃过了扣一，想吃的扣二。据说这海西瓜有毒，不知道真假，有的老铁一进来就习惯性的双击了，而有的朋友就不给。朋友们，由于现在天气慢慢变凉了，八爪鱼全部都藏在这个泥滩里边了啊，这个小的肯定是藏不下它啊，你看这个大洞里边指定有，我的妈，好多腿。呵呵呵，国庆节了啊，你们出去玩耍的时候一定要开心一点啊，开心的同时留下你们的双击。以后我在这个石头下面发现了一条这种鱼哈，嘴里面还吞了一条小鳗鱼啊，看你还嘚瑟不嘚瑟。别看这个鱼长得丑，它有一个很好听的名字叫安康鱼，进来都是一种缘分，不管你给不给我双击，我都祝你吉祥安康。今天不管你是有钱的还是没钱的，不管你是上学的还是上班的，更不管你是长得帅的还是长得漂亮的，只要你今天点击我这个视频，你就今天必须得给我点个双击加关注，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如果你敢不给我点的话，那我只能求你了，大哥们点个双击关注吧，各位好大哥，双击加关注，谢谢大家。身边有朋友问我，你天天发视频有热门吗？看看你才有几个粉丝呀，快收拾行李回老家，别干了。可是朋友你知道吗，赶海我是认真的，老铁们能否给个红心加个关注支持一下，谢谢大家。